汉肺炎疫情严峻，现在也在剧组还有摄影棚间持续的制造话题。比如说，在里头一个打喷嚏或是咳嗽都会引起一阵骚动，但其实往往只是个过敏或是感冒引起的症状，就是担心会引起了尴尬。营养师提醒，可以借由改善饮食习惯，减缓过敏症状。现在打个喷嚏就会在摄影棚引发一阵骚动，毕竟武汉肺炎疫情肆虐，任何风吹草动都引发侧目。但更多时候，咳嗽、打喷嚏可能是感冒或过敏引起。主持人林美秀也来分享经验。我一直觉得奇怪，我怎么会一直打喷嚏？一直打喷嚏，原来是过敏。然后第一想的是不是有尘螨？然后那个有灰尘啊或什么之类的，就不是，是真的自己体内的过敏。然后会一直擤鼻涕，尤其最近天气多变，敏感族群如临大敌，也让演艺圈不少妈妈十分担心家中过敏儿症状又要发作。那我的小孩是常常以前上幼稚园跟小学的时候，有时候常常谁感冒，他马上就到隔壁就会感冒，也是常常去看医生，医生也说他是过敏体质，我就很自责，他就常常会鼻子哼呀哈这样子，然后上课就会比较不集中。呼吸道的过敏，他就是那种会鼻子痒，然后早上起床会哈啾哈啾的那种。然后现在因为学校都规定一定要戴口罩，那因为他又常常鼻塞，他其实是过敏，所以鼻塞加上口罩，他就常常觉得说他呼吸不到空气。营养师提醒，其实过敏可以透过日常饮食以及补充营养来改善，尤其是要摄取一些维生素跟一些植化素的部分，然后再来就是你可以就是摄取一些像是益生菌啊，帮你肠道里面有好的菌，因为我们很多的免疫细胞其实是在我们的肠胃道里面，所以可以摄取一些益生菌去协助去帮忙，这样子就要避免一些像加工食品啊，或者像素食这种油炸物啊、零食等等，因为它们会富含脂肪酸。营养师也推荐四神汤里面常加的中药材茯苓，或是吃茯苓膏来增强免疫力，对抗过敏感冒，不妨先从均衡饮食开始做起。民视新闻庄博华新北市报道。